大家看得到呢，就是剛剛呢，就其實在香港包括瀝源村呢和葵涌的一個物流中心呢，是爆了一個社區的爆發的武漢肺炎，總共呢最少有九個呢是確診的人士呢是受到影響的。昨天政府呢就做了幾個動作，其中包括呢就將這個限聚令呢延長14日，以及其他的出入境的管制呢延長到7月和8月。但是最令我擔心亦都是最不合邏輯的呢，政府講緊呢就是會將會呢在短期內是做一個所謂粵港澳的聯防，或者叫做一個叫做健康碼。這個呢其實由推出到現在呢，整個情況整個程序呢都是黑箱作業的。政府有很多次可以跟立法會或者是相關的委員會講緊究竟什麼叫做健康碼，但是沒有做到。但另一方面呢，我們看到包括現在在瀝源的社區爆發呢，其實是預示了或者講緊呢有一個很大的風險呢未來是會發生的。第一，在五月份呢總共有超過38000個人是經深圳灣口岸出入，另外有3000呢就在港珠澳大橋，跟呢這個機場入境不一樣，他們是不需要呢在邊境那裡呢是作出呢這個心痰測試，確保他沒有帶病毒才是准進入本港的境內的。這個正正就是今次包括瀝源村的爆發呢其中最主要的原因。但更加離譜或者更加令我們擔心呢，就政府已經做了一些豁免的政策，包括呢有很多類人士，譬如有廠呢或者做一些譬如會計等等的人士呢，他們基本上呢是豁免14日，不單止他是不需要呢是做任何的測試的，唯一要做測試呢就是可能是做牙科或者醫療服務的人士。政府其實是帶頭將這個風險帶回來香港，第一就是做一些豁免，第二在港珠澳大橋和在深圳灣口岸呢是不肯去做足夠的測試。很奇怪亦都很離譜，原本政府呢在五月中的時候說呢每日可以做7000個的，但去到今日政府所做的都是不夠2000個，究竟中間出現了什麼問題？根據醫管局呢跟我們說呢，它是預了有30萬個最少30萬劑的測試劑，為什麼不是將這些測試劑在現在兩個沒有做邊境口岸測試的地方去做，即是深圳灣口岸和港珠澳？第二，為什麼不是對這些所謂的豁免人士呢起碼都留一個心痰？這些的做法再加上接下來隨時會做這個粵港澳的三地聯防呢，其實即是呢是等於將香港的抗疫的關口全部打破了。接下來如果是有爆發的話呢，其實罪魁禍首是特區政府。大家都知道由一月爆到現在呢，全香港市民特別是做中小企、做飲食、做其他行業包括娛樂行業那些呢已經受到最大的打擊。原本以為正正經經呢政府是會做一些是加強檢疫的做法，但是現在我們的政府是背道而馳，可能是為了要製造一個形象，中國大陸呢是已經沒有任何的武漢肺炎，就要做一個政治的決定。我重申這個政治決定來的，因為如果根據這個醫療衛生的做法呢，不但不應該放寬，還應該加強口岸的做法，不是不讓人入境，而是留了個心痰入境的話呢，其實香港是安全很多的。所以政府這個做法呢不是只是一個政治決定影響他自己，現在他這個決定是影響香港很多很多的企業。如果政府一意孤行的話呢，我會擔心或者我們會很可能見到你未來的由六月中他實行這個豁免或者是要做這個三地的互認的健康碼開始呢，香港就會陷入第二輪的爆發，新一輪的爆發。另外另外一個問題呢，就是有關於這健康碼呢，其實我們很多的香港人都反映很大的擔心的。雖然現在的說法呢就說資料就不會給中國大陸或者澳門當局，但是大家看到如果中國大陸的做法呢，所有拿健康碼的他們的國民呢
的資料在個雲端那裡的，其實去到哪裡都有人知道，去到哪裡都是受到監視的。我們對於這個做法，利用這個健康碼而將香港會入大陸境的人呢暴露於他的私隱被揭露呢，或者是有個私隱的風險呢，表示很大的保留。我重新要求政府不但止不應該做些豁免，如果在任何的進一步的決定之前，一定要諮詢立法會和公眾，確保這些所謂新的健康碼互認不會令到疫情進一步惡化，以及不會侵犯每一個香港人的私隱。這個不是跟疫情有關的，我們再跟你談。